大家好，我是北京师范大学历史学院的教师，我叫王开喜。下面呢，我们一起学习清统治集团围绕预备立宪问题的争论。那么首先讲第一个问题，清政府是否应该仿行君主立宪政体的问题。那么人们如何去认识，君主立宪政体在中国进行实行，它的利弊问题，就是在中国实行君主立宪政体，在中国到底有些什么利，有些什么弊，那么中国有没有实行君主立宪这种可能性，那么这个问题不仅仅是统治集团内部，是吧？各个阶层、各个成员，必须回答的一个问题，而且，是吧？直接影响到或者关系到这些人对于君主立宪问题的一个根本态度。他持个什么态度关键在于什么呢？他怎么样理解实行君主立宪对于统治阶级、对于清政府、对于他个人到底有哪些利弊。那么这个清政府派遣五个大臣出押考察政治以后，对吧？要求在中国实行君主立宪政体，虽然已经成了当时中国社会内部的一个非常时髦的一个政治思潮，是吧？可以说是充斥于中国那么人们到处都在讲立宪问题。那么，但是还有一些自认为自己很有中学根底的，就是传统文化那么非常深厚的这么一些封建卫道士，仍然死抱着封建的这种体道观那么就讲什么是体呀？什么是用啊？什么是道啊？什么是气啊？是讲这些东西的，仍然死抱着封建统治阶级的这种道气观，是吧？或者说这种体用观，仍然死抱着封建的这种传统的伦理价值观不放，是吧？他们反对清政府进行任何形式的这个立宪政体，哪怕清政府实行像日本、像德国那样非常保守的一些政体。那么他都进行反对，就是这些人呢把自己当做一个封建统治的一个卫道士，是吧？反对清政府进行这个任何的政治改革。那么他们反对清政府进行政治改革，他们要提出他们的一些道理来，提出他们的一些主张，他们从什么道理上，从哪些方面反对清政府实行改革？他们编造出了或者说他们也许有些人真的相信。相信什么呢？他们说中国呢乃是立宪之祖国，说中国很早以前就实行立宪了。那么我们从历史上看，这个说法很明显是错误的，非常荒谬的。但是他们就是讲说中国很早以前就是立宪的国家，是立宪之祖国。他们举出他们一些理由来，他们说中国古代的一些古代典籍，像夏书、商事、周礼，中国古代的典籍当中，是吧？它就有很多的这个宪符合宪法的一些精神，他讲说这个孔子做了一个春秋，写了一个春秋，这么一个典籍，这个春秋是服周史而易兼乐，说孔子写这个春秋这个书里边，服周史而易兼乐。尤为宪法精义，这就是宪法的最基本的最精当的这个意思是它的精华所在。说大清王朝统一中国之后那么对于中国古代典籍当中的这些宪法的精神更是呢集其成而光大之。清政府对于中国古代这些宪法这些精神更是极其大成发扬光大。那么意思他是讲说中国呀实际上呢是环球中
宪法完全无缺之第一国也。啊，中国就是一个啊实行了完全宪法的这么一个国家，很早就实行宪法了。他讲这个话的目的是什么呢？就是希望以此来论证中国没有必要向西方学习改为专制，改为这个立宪政体。啊，因为什么呢？中国很早就实行了立宪政体。啊，中国是立宪的这个祖国。是吧？他们是希望通过这样啊一种说法，把主张改行君主立宪政体的人置于一个非常尴尬的地位。啊，什么尴尬地位呢？无病而学身。啊，没有病是吧，装作很痛苦，哼哼唧唧是吧。他从根本上呢这个反对啊那么中国改行君主立宪政体。那么这是他们反对实行君主立宪政体的啊一个理由。那么他们还有一个说法啊，什么呢？就是他们承袭了中国近代历史上非常有影响的一种说法，叫做西学源于中学说。就是西方的一些做法啊，包括政治制度啊，包括他的一些其他方面的一些东西啊，都是从中国来学习的啊。西学源于中学说，他们讲啊，看一看中国的古代的典籍当中有这样的说法，叫做什么呢？贤能有书，其邪有罪啊。他说这段话呢，就是讲什么呢？说人民在古代的时候就有选举权啊。他说中国这个古代典籍当中还有这么一段话啊，叫做谋及庶人，寻于除饶啊。他说这段话呢就表明什么呢？在中国的古代社会，人民就有议政权。什么意思呢？就是当时统治阶级啊就有这种做法，有什么事情是吧，要问一问普通的老百姓啊，就是寻及庶人，一般的老百姓。寻于除饶，就是那些打柴的啊，这些下层人民啊，问问他们的意见啊。他说这个就证明呢，在中国古代人们就有议政权。他说古代典籍当中还有个说法啊，说祭啊，妾啊，祭弃啊，稿陶啊，说是终身不迁一官，不义一尺啊，说他们这个官位啊，始终这个一生没有变化啊。他说这个就可以表明呢，在国家政权当中，行政权、司法权不相假借啊，行政权和司法权是分离的。他说欧美各个国家有警察是吧，中国这个到近代的时候就是到了这个后来啊才有了警察啊，清代的时候还没有警察。他说西方国家这个警察呢只不过是中国古代的啊一个职务啊，中国古代有叫做匡人或者檀人啊，说这个就相当于呢西方国家的这个警察。说欧美国家啊在财政上有这个预算决算这个制度。说所谓的预算决算这个东西也不是新的东西啊，中国古代就有啊，只不过中国古代呢把它称作叫做九付或者叫做九市啊。说西方这个预算决算这种财政制度啊，财政措施呢也是跟中国学习的。那么他们讲这些问题就是希望什么呢？希望通过这些啊来混淆君主专制和君主立宪之间的差别。那么希望通过这些内容把君主立宪论啊扼杀于这个初萌阶段啊，萌芽阶段是吧，把这个君主立宪政体扼杀于啊这个无形当中。那么这是他们反对这个实行君主立宪的啊一个理由。那么他们反对实行君主立宪的另外一个重要理由就是强调什么呢？中外之间的国情不同。他们说啊，欧美各个国家的君主是吧，平常非常的暴虐啊，叫做暴力之随啊，非常的暴虐啊，残民一城啊，很残暴。他说呢，对于这些西方国家而言啊，他们的君主专制制度啊是这个要必须要采取这种立宪的办法啊来给予医治啊，因为他们国家的君主非常的暴虐是吧，他的这个弊端在于什么呢？在于专制。因此在政治上以立宪医之当也啊，在政治上采取立宪制来医治他的这种弊端啊，那么这是很恰当的。他说但是中国的情况却恰恰相反。他说中国的情况是什么呢？中国的情况是官交利与啊，
官吏很骄傲，是吧？办事非常拖拉，令不行禁不止，啊，是官疲民困。说在这么一种情况之下呢，啊，说中国的这个弊端呢，其病呢在于什么呢？是由于君权之不振，啊，中国出现的问题啊，是由于这个君主的权力不够，啊，君权不振，啊，他说何有于专，更何有于治。因此他认为中国现在不但不应该削弱君主的权力，反而是应该加强君主的权力。那么他们讲中国和外国啊，它的历史文化不同啊，政治传统不同啊，宗教习俗也是不同的。他说这个立宪政体实行于欧美国家啊，尚且呢是利害相间啊，既有利又有害啊。说中外情况不同，如果这个君主立宪政体实行于中国，则有百害而无一利。啊，就中外国情不同，那么中国就不应该学习西方的这种君主立宪政体，啊，否则对中国啊没有什么害处，啊，是有百害而无一利。那么另外啊，那么他还批评啊这个立宪论者讲的一个事情，这个是主张实行立宪论者呢，他是讲说日本为什么能够富强呢？是因为他进行了明治维新，实行了君主立宪。啊，那么这些反对实行君主立宪的人，他说啊，日本的情况不是这样。啊，他说日本的明治维新呢，是把啊本来属于天皇的这个权力，从日本的这个将军手里的夺回来，啊，把这权力呢仍然的收归天皇所有。他说中国情况本来呢是主权的最高权力是在君主，啊，说中国如果改行这个君主立宪，啊，是什么呢？是把君主的权力夺回来交给了这个地方的官员，啊，是重蹈了日本的覆辙，把权力呢从最高统治者从天皇手里呢又转接到啊这个日本的这个大将军手里边。那么因此他们讲说日本根本就没有进行什么政治改革。啊，他说日本明治天皇，你说他是一个专制之君可以，啊，他是专制的国家，啊，说人们把天皇度之为天骄，誉之为立宪，啊，不亦颠乎？说你这不是不错了吗？啊，说日本天皇本来他是一个专制的一个君主，他不是一个立宪国家，不是这个立宪的这么一个君主，是吧？你说他是啊一个立宪的国家，这就错了啊，不亦颠乎？那么我们如果从历史的表面现象来看，啊，就是这些完全反对改行君主立宪的官员，他们所讲的啊，这个中外国情是不同的，啊，就这点而言，他讲的是对的，中外国情确实是不一样，啊。但是现在问题在哪儿呢？问题在于他们从错误的啊保守的政治观点得出一个错误的政治结论。本来某些合理的因素，你比如讲。一个国家在进行政治体制改革的时候，要照顾到要看到中外国情的这种不同，是吧？你要做具体分析啊，本来有些合理的一些因素啊，结果变成了他们反对实行政治改革的一个理由啊，那么这样就错了。那么他们认为啊中国改行君主立宪政体啊是庸人自扰啊，说天下本无事啊，庸人自扰之，是吧？就是没有事情找事情。那么他们认为中国改行君主立宪政体啊，是对于那些准备要篡夺清政府权力的觊觎君主权力的人的一种姑息，一种鼓励，啊，它的结果只能够导致中国原有的政治秩序啊更加混乱，给清政府不但不能够带来政治上的安定啊，反而会引起很多这种事端。那么因此他们的一个说法就是改革不但不能够使清政府安定啊，清政府的统治不但不能够得到维持，反而会带来更大的一种社会动荡啊，或者叫做改革导致动乱说。那么这种改革必将导致动乱这种说法啊，那么在西方学者那里也有一些明确的表述啊，你比如讲美国的一个人叫做塞缪尔·亨廷顿，他就曾经讲过这样的一个思想，
他说19世纪后半叶的俄国革命是19世纪中叶亚历山大大改革的产物啊，就说因为改革导致了革命，这些反对实行君主立宪的人他们就讲进行改革不但不能给清政府带来安定的局面，反而会导致动乱。那么这是当时反对实行君主立宪的人的一个理由。那么当时对清政府给予了重大政治影响的啊，是那些主张要改行君主立宪的啊，这些官员。那么这些主张要改行君主立宪的官员啊，从他们的历史哲学观方面来讲啊，他们是承认历史是在不断发展变化的啊，跟这个完全反对这个实行君主立宪的人不一样。完全反对实行君主立宪的人，他们讲什么呢？是天道不变啊，天不变，道义不变，是吧？而主张实行这个君主立宪改革的人啊，他们相信一个什么呢？是这个世界啊，这个历史是不断发展变化的啊。他们呢，那么是看到了啊，那么这个君主立宪政体，首先是产生于英国啊，后来流行于欧美，是吧？欧美各个国家都实行了君主立宪。那么他们看到这个100多年来啊，这个君主立宪是吧，可以说是风行于欧美各个国家。那么到了后来是吧，就是一向以专制著称的俄国啊，我们前面讲了1904年惨败给日本，那么俄国也在进行一些改革是吧，也在实行君主立宪啊。那么这些人看到了世界历史发展的一种根本大事啊。那么这些人就讲说中国当时情况很危急啊，怎么危急呢？叫做东临强日，东边是吧，这个面临着啊强大的日本，北界强恶，北边是非常强大的俄国啊。说这个时候西方各个国家各个列强都在窥伺着中国啊，中国情况呢非常的危急啊，叫做积极然不可终日啊，民族危机啊非常的严重啊，日甚一日。那么反清革命的这个高潮啊，反清革命的运动也在不断的这个兴起。那么在这么种情况之下，清政府如果不进行政治改革，不改弦更张，是吧？那么中国就没有办法自立，没有办法自存。那么因此这一部分人啊，他们没有把自己的政治眼光再局限于传统的那种修身齐家治国平天下啊，再把自己局限于那种传统的政治伦理道德范围当中。那么这些人可以说是初步的跳出了洋务派那种中学为体西学为用啊这种思想观念的束缚。那么也就是说啊，这些人不但承认啊中国的科技啊，中国的一些学术啊，就是西济西啊，中国的这个学术啊，科技不如这个外国啊，主张要学习外国的这个西济西学，是吧？而且也看到了并且承认西方的这种政治体制啊，君主立宪政体它的一个特殊的一个作用啊，或者说特殊的功效。那么他们希望啊，通过改行君主立宪政体来整顿封建统治阶级内部这种腐败的吏治官风，是吧？来健全，来强化封建的统治机构啊，强化它的统治机能啊，能够通上下之情。他们希望通过这种君主立宪的政体来保卫君主的国体。那么可以说这一部分主张实行君主立宪的官员啊，是清政府内部比较明智的啊，能够对于不断发展变化的国际形势做出啊比较灵活反应的啊这么一部分啊这个政治势力。也可以说它是封建政体和国体它的对外适应能力的一种变态的一种反应。啊，就这部分人呢对于这个发展变化的国际形势啊，国内形势啊，啊他都能够做出比较迅速的一个反应。那么但是现在有一个问题。啊，什么问题呢？